小姐，这铺面有些陈旧吧？京城巨大不易，要想在这里立足，可不仅仅是治好几个百姓这么简单。九灵堂，哇，这少爷也太厉害了！你才看好铺面，他居然就提前把牌匾给送来了。曲小姐，这个名字不妥，跟过去的九灵公主同名了。更何况你开业的日子恰逢陆统领大婚的日子。公子的意思是怕陆云奇前来找麻烦？是。若真是这样，那九灵堂可便要出名了。各位乡亲们，九灵堂今日开业了。姐姐，你不要走。蓉儿，姐姐的复仇之路会快一点，你一定要等我。夫人，有些病我能治，别人未必治得了。比如说，我看夫人有胸罩。你没听见吗？快快去把那灵芋找来，你快去呀。是。斗胆问一句，你有孩子吗？五千两诊金，不多不少。五千两，曲小姐，恕我直言啊，你这是打算骗还是装啊？不是什么人什么病都可以找小姐医治的。小姐，今日咱们还上街吗？去大夫这边。像他这样的人一个又一个的寻我，我便可以一点点的在深宅内院中积聚名气，直到从这里走到怀王府。曲小姐，不好了，外面来了好多闹事的人。不知今日各位来九灵堂所为何事？你既然是大夫，就应该有医德，怎么可以随意挑拣病人，自己不愿意治的病人推到其他医馆去，还指使他们闹事呢？我并未说过此话。曲小姐，您确实说过，您说这样的小毛病找冯大夫就行了。这位公子，我们可曾见过？曲小姐，您贵人多忘事，您说我的病根本就不值得您出手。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你说这个事儿跟太医院有关，十有八九跟你治好了定远侯亲眷有关，得罪了江太医。先不说这个了，你去档案房有查到什么没有？去怀王府治病的还是江有手，而且在病症一栏上写的是气弱体虚，开的也是一些无功无过的补药。这怎么行啊？这病情不全耽误过去了。不求有功，但求无过，甚至他的过在那位眼中是功。夫人的病无大碍，这个方子也是对症的。君大夫，您还是去看看吧。来人呐！哎，你们这是干什么呀？啊，云奇，你来了。三娘子就是陆云奇养在私宅的女人，没想到姐姐过得竟是这般生活。你就是君九龄？是。去把一千两诊金给君大夫拿来。给他一万两。多谢大人美意，只是该是多少便是多少。余下的钱是让你把九灵堂的名字改。君大夫，不好了，外面来了好多武德司的人。陆大人这是何意啊？你知道我什么意思？你之前的吩咐我恕难从命。我再问你，改还是不改？